你以为买了一台德系豪车，买到的是严谨的德国工艺和极致的驾驶乐趣，但在修车匠眼里，你买到的可能是一个被精准设置了倒计时的死亡闹钟。看看这个东西，它叫冷却液三通，来自一台刚跑了6万公里、刚好出保3个月的宝马 B48 发动机。在 4S 店，为了换这个不到200块钱的塑料件，你可能要支付2000块的工时费，甚至因为漏水导致的高温，面临几万块的发动机大修账单。这不是运气不好，也不是你保养不当。今天我们要聊一个让所有德系车主心惊胆战，却让车企财报笑开花的行业潜规则：计划报废与售后收割。我是车坑预警，今天我不跟你聊情怀，咱们钻到底盘下，用最硬核的材料学和经济学逻辑拆掉宝马、奥迪的遮羞布。提到宝马，大家想到的词是操控、天使眼、蓝天白云，但在维修技师的字典里，宝马的代名词是漏水。从以前的 N20 到现在的 B48、B58， 宝马似乎跟塑料结下了不解之缘。如果你细心观察，就会发现宝马发动机舱内凡是涉及到冷却液循环的接口、三通，甚至是机油滤芯底座，竟然全是工程塑料。为什么不用金属？厂家会告诉你，为了减重，为了热效率，为了环保回收。我告诉你真相，为了成本以及精准的过保报废。工程塑料在长期的高温、高压环境下，会发生一种物理现象，叫做脆化。宝马的发动机运行温度极高，经常维持在105度到110度。在这种长期蒸煮下，塑料件里的增速剂会逐渐流失。这里的算计在于，工程师完全可以通过计算机模拟，精准地计算出这些塑料件的疲劳极限。他们把寿命设定在6万到8万公里，或者3到5年。这个时间节点妙就妙在，它刚好绕开了厂家的质保期，却精准地落在了你开始产生品牌依赖，准备长期持有的时候。当你趴在路上，售后会一脸真诚地告诉你，先生，橡胶塑料件老化是正常磨损。正常吗？隔壁日系车同样位置的零件，虽然也用塑料，但运行温度低10度，寿命就能多3年。宝马坚持高温运行加以脆塑料，这如果不叫算计，那世界上就没有算计了。如果说宝马是水冷收割机，那奥迪就是密封件杀手。很多奥迪车主自嘲，如果你的奥迪不渗油，那一定是买到了假货。大家看这个东西，这叫废气阀，奥迪 EA888 发动机的心脏零部件之一。它的内部有一个极其薄的橡胶膜片，这个膜片长期接触高温机油蒸汽，一旦老化开裂，你的车就会出现怠速抖动、烧机油严重，甚至尖锐的哨叫声。奥迪真的造不出耐用的密封圈吗？当然不是。在工业领域，我们有氟橡胶，有特氟龙，这些材质耐高温、抗腐蚀，用在发动机上甚至可以做到终身不漏。但奥迪偏偏喜欢用普通合成橡胶，为什么？因为售后利润。在汽车工业的利润模型里，卖一台车的利润是微薄的，真正的现金奶牛是售后零部件和工时费。一个密封圈成本几毛钱，但它一旦漏了，你可能要拆掉半台车去换它。对于厂家来说，卖给你一台永不漏油的车，意味着他们失去了未来10年的零件销售额。在德系车的逻辑里，车不是一个整体，而是一堆零件的组合，每一个零件都有它的寿命额度。奥迪的漏油艺术本质上是把车主转化成了厂家的售后订阅用户，你每年不给 4S 店贡献点利润，这车你就开不稳。这里我们要引入一个商业概念，计划报废 （Planned Obsolescence）。最早出现在1924年，当时全球的灯泡巨头开会，要求所有灯泡寿命不得超过1000小时，否则就要罚款。因为灯泡太耐用了，工厂就会倒闭。
现在的豪车品牌完美继承了这一衣钵。算计一、二级供应商的成本压力。宝马、奥迪给供应商下订单时，会把价格压到一个极端，供应商为了利润，只能在材料规格上踩线。原本可以用10年的配方，被减到了刚好够4年。算计二、模组化维修。以前一个螺丝坏了换螺丝，现在一个塑料卡扣坏了，厂家告诉你不好意思，我们不单卖卡扣，必须换整个总成。比如宝马的机油散热器底座，其实就是个垫片老了，但对不起，请换掉整个大壳子。这一招直接把几十块的维修成本拔高到了几千块。算计三、智能化的监控。现在的豪车不仅硬件有算计，软件也有死亡倒计时，各种传感器和环保监测极其敏感，一旦某个微小部件性能下降，系统立刻报故障灯，限制发动机动力。你修也得修，不修也得修。既然真相这么残酷，那喜欢德系车的人该怎么办？难道只能当韭菜吗？如果你已经买了，或者正打算买，请记住车坑预警给你的这3条保命建议。第一，预防性更换。如果你开的是宝马，里程到了6万公里左右，别等它漏，花点小钱去外面靠谱的修理厂，把全车关键的塑料冷却件、水管接口提前更换成第三方开发的加强版铝合金套件。厂家不给你的耐用性，副厂市场和改装市场早就帮你解决好了。用金属件替代塑料件，是你终结死亡闹钟最有效的办法。第二，缩短密封件维护周期。奥迪车主别信说明书上的1万公里保养，长期在市区拥堵路段行驶，高温会加速橡胶老化。建议每6万公里主动更换废气阀，定期检查气门室盖垫，在它大喷特喷之前，先把它解决掉。第三，认清你的持有周期。如果你买豪车是为了面子且不差钱，那请在质保期到期前半年准时卖车。这时候残值最高，且所有的算计还没来得及爆发，下一任车主会替你承受这些死亡闹钟。如果你想开10年，那请务必找一个技术过硬的私人修理厂。记住， 4S 店只负责换件，不负责维修，他们是厂家利润的执行者，不是你钱包的守护者。现在的汽车工业早已不是那个为了造出一台传世经典而奋斗的时代了。工程师们不再研究如何让零件更耐用，而是在研究如何让零件坏得体面，坏得及时。那些被包装成高端、智能、严谨的宣传语背后，全是一张张冰冷的成本计算表。在这个资本收割的年代，只有你自己掌握了逻辑，才能在被宰之前多一次理性思考。你的宝马、奥迪是过保就坏吗？你为了这些塑料件交过多少智商税？把你的维修账单发在评论区或者私信我，我会抽空帮大家拆解，看看你的车里到底藏了多少个报废闹钟。如果你觉得这期内容帮到了你，请给个3连支持一下。我是车坑预警，带你看透汽车江湖的遮羞布。我们下期再见。